最近去旧物市场，经常能看到一些形状和颜色各不相同的小闹钟。这些小闹钟呢，都是机械式的小闹钟，我非常喜欢，就把它们收来了。机械小闹钟和电子小闹钟其实是不同的，电子的是后边要上电池的，这种机械式的直接是上劲儿的，它就走。我收的这些小闹钟都是能走的小闹钟，不能走的小闹钟呢，我也不太会修，所以就没有收。小闹钟在80、90年代可谓是家家户户都必备的东西，每天早晨起床的时候，小闹钟就会响，伴随着我们每个人起床。这是一台扇形白鸽牌中国制造的小闹钟，后边是天蓝色的，不缺零件。这是一台珠江牌的小闹钟，圆形的，上面带有一个小提手，后边也是蓝色的，浅蓝色。白鸽牌的带有2个铃铛的双铃小闹钟，中国制造的，后边也是这种浅蓝色的白鸽牌蓝色小闹钟，前面的面里边是深蓝色，后边有点发绿的绿色。这是一台带有日历的小闹钟，可以翻转的，在下边还有月和星期，从后边可以转的。钻石牌的小闹钟，中国上海生产的，周围都是铁的，特别小。白鸽牌的小闹钟，它的两边带有这种小柱子，下边还有一个小铃铛，特别的漂亮，后边是黑色的，可以立着的。圆形的小鸡啄米的小闹钟，3个颜色，红色、白色和黑色，很特别的一个小闹钟。上边有一只母鸡带着2只小鸡在啄米。当当当当，又来一个，这个是中国上海钻石牌的小闹钟，长方形的，里边还带有一个美女的头像，后边是这种金黄色的，外壳都是铁质的，非常的结实。上海钻石牌的这台呢也是长方形的，旁边带有温度计的，钻石在这儿呢，中国上海，后边是铁质的灰色。这台小闹钟是上海力拓中厂生产的小闹钟，颜色比较深一些，是酱色的，周围带有小金边的，立到这儿也很漂亮。又来一台，这台是我非常非常喜欢的小闹钟，它是三角形的，外边的支架，里边是圆形的，中国上海钻石牌小闹钟，这个很漂亮，后边还是红色的铁质的。五羊牌小闹钟，上边带有2个铃铛，双铃的，外壳是铁质的，后边还写着 Made in China， 在中国制造的。这台小闹钟比别的小闹钟，圆形的小闹钟呢都大一圈。这是一台双铃的白鸽牌小闹钟，也是中国制造的，它稍微小一点，后边是铁质的。这些小闹钟呢，就是我这段时间收的小闹钟，壮不壮观？小闹钟大部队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吧，感谢您的收看。喜欢我的视频，别忘了给我点击关注、转发哟。我们下期再见。